虽然早在40多年前，美国人就已经登上了月球，但是时至今日，仍然有很多人质疑当年的行动。很多人通过各种证据，说明美国人的登月不过是一场政治骗局。毕竟直到现在仍然没有其他国家能够实现载人登月，即便美国在40年间也没有继续登月。地月之间有38万千米的一个载人的船，要一个推巨大的火箭，虽然财大气粗的美国可以搞定这种火箭，但是他们要返回可就没这么容易了。月球上既没有发射装置，又没有同等强大的火箭，那么这些人到底是怎么回来的呢？其实提出这个问题的人忽略了一个很明显的事实，那就是月球的引力并没有地球那么大。其实推动一个登月飞船并不需要多大的推力，在大气层内，火箭的推力大部分是为了克服火箭本身和它所装燃料的重力，同时它还要克服空气的阻力。简单来说，火箭的推力大部分没有用在它运载的东西上，因此我们无法通过把火箭做大来达到无限的推力，因为火箭做得越大，要克服的本身重力也就越多。这也是很多国家难以造出可以支持登月的火箭的原因，在推力和火箭本身重量方面要做到完美的平衡，光这一点就已经很难实现的了。如果能够把飞船送到月球，想要回来就不难了。月球引力只有地球的 17%， 另外月球上没有大气，几乎不存在摩擦阻力，只要一个很小的力就足以克服月球引力。同时登月飞船本身的质量并不大，这样只要一个小型的推进系统就足以使它脱离月球的束缚。只要算准了轨道方向，登月飞船并不需要太多动力就会产生足够的速度，因为太空中阻力很小，一个微小的力就足以产生加速度。在接近地球的时候，飞船会在引力的作用下达到一个很高的速度，这时反而需要一定的减速设备，否则飞船就要被烧毁了。其实这一切都在经典力学理论的范畴，虽然登月返回是一个很难的技术，但是它主要难在轨道计算和如何准确进入轨道方面，至于动力却不是它的难点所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